好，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这个我们这个直播7号升级版的这个音效卡，它也是一个3个 channel 的3个频道的这个调音台，那迷你调音台，那它也可以当一般的电脑的音效卡使用它也可以接手机直播它等于是有多种用途了那它本身呢，它并没有怎么样。并没有开关啦所以而且它必须要去充电。那它有附这个你这个电源线它没有开，所以你要把它接电源。那这边有一个电源电源你就插电源，5伏的 USB 电源就可以了。那5伏的 USB 电源我们可以接电脑啦，也可以接笔电或者接有 USB 插头都可以。那行动充也可以。那我们或者是一般我们手机的铝充也可以。那我们建议你是用怎么样？用行动电源，避免有杂音的问题。有些行动电源也会有杂音，所以要买那个优质的行动电源。那我们现在接上去之后，这边就会怎么样亮灯。那如果你用一般铝充，就是手机充电座，有排线的，通常如果有杂音的话，那就要改用行动电源。那这样要给它给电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进一步的操作那在这里的话，我们如果说你是买一般的这个手机的话，它要想用手机要用这个直播手机来进行这个直播的话，我们这边有一个什么？有一个直播孔在这边右边所在第3个直播孔，我们把它接上去。然后它这个孔呢，这个另外一端呢，接我们的直播手机的耳机孔。那因为一般的直播手机现在很多都没有耳机孔，那可能就要买这个转接头，让我们的这个手机，比如说苹果是 Lightning， 要转成怎么样一个洞的来接我们的这个直播孔，这样子，那你就用 iPhone 把它接上去，这样子，那这样子你把麦克风接好之后耳机接好之后，你就可以怎样？你就可以进行这个直播了或者是 APP 唱歌。那当然，如果你是安卓机的话，那也要买相对应的这个Type C 转 3.5 的。那这个地方是让你手机充电手机可以从这边 Lightning 充电，或者你是安卓的话 Type C 充电那这种转接头最好是买原厂的。如果你买到不是原厂的，或者说它是要蓝牙配对才能够直播的那就是说它只能够怎样？只能够听不能说的那种转接头那常常都那个就没办法使用，那都会造成直播失败那这是模拟接口的做法，用直播线模拟接口。那如果你不想用这种方式，你要用 OTG 的方式那你要另外再购买我们的这个转接头。转接头的话，就像这样子它这个我们有卖就是说这个是 USB 转接头，那这边有2个 Type C 的那 Type C 这个右边这个它有一个 OTG 的这个 mark 要有这边的话，左边的话这个就没有这是白白的没有。那没有这个 mark 的，我们就接在这个 OTG 电脑 OTG 这个地方这个 OTG 这个地方这样子。然后这个地方呢就接我们的安卓手机安卓手机必须要支援 OTG 的功能才可以，你如果没有支援 OTG 功能也不行再来就是 APP 也要支援 OTG 这个功能这样子你才有办法用这种代替刚刚讲那个直播线刚刚有那种直播线嘛？那直播线的做法就是 3.5 的做法3.5 模拟接口做法。那如果你不想用3.5 的接口做法刚刚我们讲这个是用模拟接口这个是直播的一种直播的方法按直播口。那我们现在改用 OTG 的方式，就不要用那条线用这个就不用了用那如果你是苹果手机的话，你就需要一个转接头在这边，那这 Lightning， 那你就可以接你的苹果手机，把它接上去这样子接上去，那你就可以开苹果手机直播那如果你苹果只要充电的话，就麻烦只用这个
USB 充电座哦，这条线上会有。那比如说我们现在把它接上去这样子。那照理讲，这样这边苹果手机这边就要有充电的符号大家看到这边有在充电右上角有在充电的符号那如果把它拔掉的话，它就没有这个拔掉的话，它就没有充电那插上去，当然是有时候呢，这个充电不是那么立即了像现在没有，你看它现在没有充，现在又开始，等了一下它就会充，你就要插拔这个 Lightning 的接口让它感应一下这是苹果手机跟安卓手机充电的时候必须要用 OTG 的线。好，那除此之外呢，我们这个音效卡这边还有个耳机的孔，耳机的孔的话就接一般我们的耳机，一般耳机，接在这个耳机孔，耳机孔接这里，大家看，那如果你是想要耳麦的话也可以耳麦的话就必须有耳机加麦克风的那这时候我们需要一个转接头，那这个地方呢红色的地方接麦克风，绿色的地方接耳机，这样子。那这里再来接我们的耳麦，这样子耳机跟麦克风就可以使用。那你这样就是用耳机上面的麦克风来讲话，或者是录教程录课程都可以。然后再来就是这边有一个输入跟输出这个比较少用到，输出比较少用到，一般就输出到其他的录音的 device 的设备 device， 或者输入端的话，你可以输入一些音讯不过这个输入端它是音量是不可控制的它是固定音量固定音量的话，那我们也可以把它用在比如说这一台是没有掌声笑声的那我们现在想要掌声，我们就再买一个有掌声笑声的音效卡，从它的耳机孔拉一条线出来到它的输入口这样子到它的输入口。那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怎么样，在这边按掌声笑声，它就会输出掌声笑声。那我们这边按那个飞吻，还有发掌声那当然你也可以从这个电脑这边电脑这边其实也可以接电脑。接电脑的话就是用电源线刚刚那个电源线，我们刚刚电源是插电源，那一样找个 Type C 的最 USB 的插头，然后这边接电脑的话就是插那个电脑的插口。这边写电脑 OTG 刚刚我们是讲 OT， 现在讲电脑。然后把这个端接在你的电脑的 USB， 然后你的电脑的输入的设备都设为这台机器这台机器是USB Audio 就是把电脑的录这个音效卡改成这一台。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从电脑的 USB 这边输入什么 YouTube 啦，或电脑本身的音乐到我们这个机子来，也可以，这样也可以。那我们网络天空166音效免费的掌声笑声，所以你也可以用这个方式，在一部电脑就可以把掌声笑声输入到这个调音台了那进行手机直播的时候就会有那个掌声笑声免费的掌声笑声可以使用这是另外一种方式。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的话，我们再往这边看的话，这边有一个麦克风孔麦克风孔的话，我们就一般我们就是用这个麦克风线麦克风线来接它这个五伏的麦克风孔一样在这边5伏麦克风孔最右边这边这边就这样。那你这就可以接一个麦克风来5伏的不需要换向电源的就可以这样使用那当然你也可以用这个前面的面板前面面板就是它在这里这边有一个卡农公母头的你要去找一个卡农公母头的线这样卡农公母头的线这样卡农公母头的线，这个有3个针的，你就要插在这里那你这里就可以一样接一些麦克风来接上去。那如果你接这个孔的话，你就要这个有一个 Phantom 的
PHANTON，你这个加48就要按下去，这样子这个麦克风才会有声音啊，才会有声音。那你如果是用动圈麦的话啊，动圈麦这一般好 OK 那个动圈麦的话，那你就可以使用这个孔，好在这里，好在这里，在这边。那这样这个飞电炮呢就不用打开了哈，这样也会有声音。不过动圈麦会听起来会小声一点哈，比较柔软一点。然后这边有这个伴奏孔，伴奏孔这是这个23哈，这个是123哦，这是3个 channel 的这个3个频道的这个，所以它可以输入伴奏啊，伴奏到这边啊，不是上面这2个哦，这上面2个是输出哦，REC 这是输出哦 ，REC 输出哦，下面这个才输入，输入之后这边可以接什么呢？可以接电脑的耳机孔，可以接电脑喇叭孔、平板或伴奏手机的耳机孔，比如说你这边是一个伴奏的这个平板，那你就怎样？有欢歌、天籁 K 歌，你就可以从这个耳机孔这样插上去，哦，插上耳机孔，那你就可以怎样？伴奏就从这边进来我们这个机子，哦，就可以像这样子，伴奏就可以伴奏手机就从这边进来。哦，当然直播手机我们刚刚讲过，从直播孔或 OTG 的方式进来，好，就可以进行直播。那这个Main out 的话是主要跟这2个一样哈，跟这2个都是属于接我们的 amplifier 扩大机用的、外场用的、喇叭用的哦。这个现在就是你外接喇叭的时候才需要用到。那你让我们往下看看这个下面的面板哦，这一排都是属于这个 Channel One 所管的啊。第一个是 Gain， 那是 Gain 的话就是增益的哈，一般我们开到在中间或大概这个方向哈。这样，然后这是麦克风哦，这个频道的这个麦克风的高低音哦，高音大小、低音大。一般我们开到中间啊，如果你需要亮一点，就是高音调大一点；要更亮的话，低音调小，那声音会比较尖锐。那如果你要厚实的话，就刚好相反，这样的话就会声音很厚实啊。那一般我们就酌量使用。那这个地方其实才是真正的主音量哈，等于音量是有2个是控制这个麦克风，或者说但你也可以来引的哈，这个是由这个2个红色来控制怎么样音量，所以这个你会感觉到这个音量哦比较怎样大小比较明显。那这个的话当然也会大小，但是这个开大声音会裂破的不好啊，所以我们还是你开这样声音会太裂了啊，虽然放大很大，但声音音质不好啊。一般在这里，然后你这里来开这个麦克风大小声，然后这边的23圈哦，就是我们刚刚讲哦，就是这个红色旋钮，这是伴奏大小声哦。那这个绿色的这个是电脑的音量，还有这个蓝牙哦的音量哦。输入蓝牙，如果说你这伴奏是伴奏蓝牙伴奏蓝牙平板哦，你可以按下去，它就开始配对啊，配对成功，它绿灯就很亮，然后你就可以调整音量哦。这电脑也是一样，然后。最右边这边的右上角，这是 reverb 哦 ，reverb 的话是这个回音的一种哦，等于回音有2个参数哦，一个是 delay 跟 reverb， 然后这边有后大厅、平的房间，还有这个 echo 就很大哦，这表示呢就是 reverb 然后就是等于空间的大小哦，等于是一次回音啊，但是它跟空间有关系，如果大回音就比较。山谷的话就是怎样，大厅的话就比较晚才会反射回来。那如果是平的话很快，小房间更快，一下就反射回来。但是它反射只有一次。那这是 delay 的话就会很多，到底是延迟的程度是多少？只有这里来控制哦。所以这2个参数呢，就是构成回音哦。回音是由这2个参数来控制。那这个缝就是要画个耳机孔，所以它这是耳机的音量，你听到耳机的大小声。那这个是伴奏啊，这个 Main 的这个大小，这就是直播音量哈，这是直播音量哦，这很重要，所以你基本上都要开大哦。你如果这边忘了开大，就变得很小声，然后直播出去的音量就会变得很小声。那当然，
那个也控制左右声道输出的这个大小声哈，这个红色旋钮也是控制，除了直播以外还是控制。然后再讲这个中间这边这个的话跟那个雅马哈的 AG06、AG03很类似，就是其实一样的功能的哈。那如果我们往上推的时候，它是这个，这属于 Channel One 呢，23是 dry 的哈，就是说它没有回音的，没有回音就是说，Channel One 的声音会被录到，这主要这一个功能是接电脑，就后面的端子接电脑的时候，你才会用到这个切换。电脑的话就是一般最常用是 Loopback 了哈，Loopback 的话一般是用在电脑网络直播就是说你电脑在播的 YouTube 的音乐跟你的麦克风同时，麦克风也会有回音而且是同时会怎样？会被录进去电脑里面那如果而且23也会进来1、2、3通通会进来，而且它是混在一块的那如果你是第一个的话什么时候使用呢？比如说你用 Cubase 或者是 Studio One 那些机架软体的时候，你要避免回馈的时候，你可以用1或2都可以。那你如果用1的话，那时候呢，电脑在播放的音乐比如说 YouTube 的音乐它不会录到电脑里面来，它不会。然后麦克风通到 Channel One 的地方呢，它会被录进电脑，但是不会有回音和干声那23呢？伴奏23的这个会被录到电脑里面来，对不对？那这时候呢 ，Channel One 呢，它会变成左声道 ，Channel 23变成右声道，那就变成分轨录音了这样方便你做一些后置的动作。那如果你按2的话就不一样，这是 Input Mixing 那说电脑正在播放的音乐呢，比如 YouTube 的音乐呢，它不会被录进电脑里面不会，然后这个通道Channel One 它也没有被记录到电脑里面，那只有23它会录进去那立体声会变成单音变成录到电脑里面来那这时候也是用一些机架软体的时候可以用这个那这个如果你进行手机直播的时候，直播会失败的话，通常就是你手机没有重新开机 ，APP 没有滑掉，那杂音的问题也要有可能就是你正在充电这样使用行动电源避免充电。那直播手机蓝牙也不要开不要开蓝牙那以上就是我们简单的介绍。那详细的使用办法、购买方式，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谢谢各位。